Cidán, Corizo! Oro, oro! Shehu, Shehu, Corizo! Para, para! Oh, meu yemba! Yen, Corizo! Para, para!胡姐，你也吃一点，胡姐。拿勺子摇起来吃，吹凉一下，吹一下再吃嘛。 这是格瑞斯给 Gavin 煮的鸡， Gavin 都拿过来主动分给他们吃，看到没有？别分了，没有了，他们都吃过了，这帮小孩还是一锅都吃过了，这没有了，不要别分了。 开始这帮小孩都吃过了，就 Gavin 没吃，然后 Grace 就拿个盆子装了一盆给 Gavin， 知道吧？不分的，真没有了。Grace，看 Gavin 就在吃鸡肉。 咱宝宝又在哭，哦，听着不了 ，baby， 鸡崩个 pizza， 刚刚 Gavin 把那个东西都分给他们了 ，Gavin 你吃，再继续吃。哎，喂。 这格瑞斯生气了，又没动吧？这个没有了，他都没吃，他一天没吃东西。他说他再给他鸡肉，你看 Gavin 过去了，把这个碗。 把这个碗洗干了，这帮小孩真坏啊！赶紧过去把这碗洗干了。在这吃锅鸡不容易，这帮小孩还在地上捡，已经分给过他们了。洋洋刚才有一锅鸡，洋洋炒了两只鸡，炖了一锅土豆，已经分给过他们吃了。再给我，给我什么什么，一点点，一点点就够了。 一点点，好，够了，赶紧自己坐那吃。塞拉巴，塞拉巴，塞拉巴，扶门狗，三个，把他们让他们走。哎，fork，fork，Grace，拿一个叉子吃。拿着叉子吃啊！啊，谢谢。 我要站在旁边，不然的话，那帮小孩老抢他东西吃，知道吗？